在四川的双流啊，有一位117岁的老寿星，咱们赶紧去打探打探，人家的长寿秘诀究竟是什么。中午12点，当记者来到老人傅素清的家里时，傅老太正在吃饭。仔细一瞧，老人居然正在一家一家的往嘴里送油腻的回锅肉。傅老太的二女儿说，回锅肉可是她的最爱。一天三顿吃就吃一个锅的肉，熬锅肉噶。那这啥子啊？给他添加啥物事了？在80岁的二女儿徐淑华眼里，母亲的口味确实有些怪。曾经他们也想让老人吃清淡点，可是没有回锅肉，老人根本就不吃饭。要等你没得安餐完，我就没敢做。看你们吃两碗饭，跑了两顿饭就不愁了。哈，热的一半都给弄急了，那就吃满碗。老人如此钟爱回锅肉，莫非回锅肉就是他长寿的秘诀吗？我也喜欢吃这个。我现在俺啥子，俺已那么大岁数了，活一天算一天，人工说的啊，俺喜欢抓鸡弄点吃。而能吃是父老寿星的一大特点。这不，吃完饭，老人又拄着拐杖挪步到客厅，拿了一串葡萄，又开始吃。不按你说活得到这么大的岁数，那是按，你是怎么想的？那是按了活得到这么大的岁数啊。他没有说吃过，有啥子解冻啥子或脑子啥子，没有吃不来，他吃不来。所以啊，在生活当中有这样的一句话叫"能吃是福，